2001年3月，位于阿富汗中部巴米扬山谷的一声巨响，让世人永久地记住了巴米扬大佛。虽然大佛已不复存在，但是巴米扬山谷遗留下来的东西却远远不止这些。阿富汗位于欧亚大陆的十字路口，早在公元前6世纪到4世纪，西部的波斯与希腊就在这里留下了足迹。其北部是草原游牧民族，南方是印度文化，文明的碰撞使得这里的文化遗迹显得更加的迷人。在宗教方面，首先进入这里的是拜火教，也就是索罗亚斯德教，我们称之为仙教。公元1世纪初，位于阿富汗地区信奉拜火教的大月支贵霜西侯丘鹫雀通过征伐自立为王，建立了贵霜帝国，而后迅速向东南扩展，占领了印度西北门户犍陀罗。在这里佛教文化昌盛，久而久之，贵霜帝国最终皈依了佛教，并且以佛教内容为载体，以希腊化艺术为形式，创造出了流传后世、影响深远的犍陀罗佛像。此种佛教艺术随着佛教的传播路线一路向北，一直向西传入巴米扬及中亚，向东则传入了中国、朝鲜与日本。此后，来自西方的基督教聂斯托里派、西亚的摩尼教也陆续向东传播，从此经过进入了中国。据考证，从公元2世纪开始，位于新都库什山的巴米扬地区就已经成为了阿富汗中部最繁荣的宗教与文化中心。2002年，也就是巴米扬大佛被炸毁的第二年，原阿富汗考古局局长塔赫兹在巴米扬山谷中发掘出了公元3世纪的寺院，尤其是那古希腊罗马式立柱的结构，很难不让人想到位于塔克希拉的古代犍陀罗佛教遗迹。也就是从这个时候开始，僧侣们在巴米扬悬崖一侧的洞穴中修行，经历了5个世纪的开凿，最终在这片全长1300多米的山崖上开了大小洞窟750余个。相比较同一时期我们说过的新疆克孜尔、吐鲁番的博兹克里克以及敦煌石窟，巴米扬石窟的命运最为多舛。因为阿富汗所在的中亚地区最先遭受东晋伊斯兰势力的摧残，加上几百年来乃至今日不断的动荡与战争，让巴米扬石窟的佛像、壁画以及建筑几乎毁坏殆尽，这也对考古界关于巴米扬的研究造成了很大的困难，很多谜团至今没有被揭开。在这1300多米的山崖上曾有2尊巨大的佛像，最东边为东大佛，高约38米，西边的西大佛高55米，它曾经在世界历史上为最高的立佛。18世纪的时候，一些欧洲探险家来到这里，当他们见到这雄伟的大佛的时候，一直以为巴米扬石窟曾是历史上的某位波斯王的陵寝。传教士闻讯也千里迢迢来到这里，他们认为这里是圣经中的伊甸园，2尊佛像分别代表着亚当与夏娃。终于在1824年，第一个认出这2尊佛像的是一位来自于英国东印度公司的兽医摩尔克劳福特。此后英法德等考古学家纷纷对巴米扬大佛进行研究。从绘画可以看出，2尊佛像在当时就已经受到了很大的损坏，尤其是大佛的2手臂缺失。1838年，德国地理学者里特尔根据东晋高僧法显的佛国记证实巴米扬是佛教遗址。英国学者辛普森曾考察过印度、巴基斯坦、阿富汗的佛教遗址，他对照新译《大唐西域记》确定了巴米扬就是玄奘记载的繁衍那国。一段时间，玄奘的《大唐西域记》成为了国际学者研究巴米扬最重要的文献史料，甚至是考古依据。公元632年，玄奘取经途经巴米扬，对这个古国的描述为：繁衍那国东西2000余里，南北300余里，在雪山之中也。国大都城巨崖跨谷，长6-7里，北背高岩，上至三宝，下至百神，莫不殊城，竭心忠敬。商贾往来者，天神献增奖，侍从变，求福德。伽蓝数十所，僧侣数千人。可见玄奘到达繁衍那国时，巴米扬地区的佛教正盛，僧众较多，人民对佛教信仰虔诚。商贾往来也说明此地贸易发达，来往的商人众多，这点和敦煌的性质一样，作为丝绸之路的要道，
很多僧侣笃信佛教，石窟既是拜佛之地，也可以作为休息的驿站。不过最能说明梵衍那国这个时候佛教最盛的不是别的，而是这里的大佛。接下来玄奘在《大唐西域记》里讲，王城东北山阿有立佛石像，高150尺，金色晃耀，宝石焕烂，东有伽蓝，此国先王之所建也。伽蓝东有偷石释迦佛立像，高100余尺，分身别住，总合成立。可见那个时候应该是大佛修建的鼎盛期。所谓偷石，是古代对黄铜的一种称呼。玄奘认为这两尊大佛都是由黄铜铸成的，并且是分身别住，总合成立，因为表面看起来金色晃耀。可见这两尊大佛给当时的玄奘带来了很大的震撼。而我们都知道这点和事实有着很大的出入，那就是今天的这两座立佛都是在巨大的岩壁上依山石而凿成，但是一些地方，比如佛的面部和手以及衣饰，会辅以混合草结的泥灰，然后再涂以矿物颜料。那么当时应该是在表面贴上了黄铜，所以在太阳的映射下金光闪闪。除了这些内容，玄奘还点出了东大佛是一尊释迦牟尼像，这一点对大佛原本的面貌恢复至关重要。从被炸毁之前的影片可以看出，大佛身披通肩袈裟，一道道弯曲平行的衣纹犹如薄纱紧贴在身上，照相风格体现出由犍陀罗艺术向印度吉多王朝艺术过渡的形式。东大力佛龛内的壁画主要残存在窟顶中脊和佛头的周围，窟顶会有身穿翻领对襟长衣束腰带的太阳神密特拉，太阳神左手按住腰间长剑，右手持矛立于双轮战车上。这是一个非常古老的索罗亚斯德教神，它最初源于印度伊朗共同信仰的雅利安神祇，后来与古希腊的太阳神相结合。印度婆罗门教的苏里耶也是这种形象，他在佛教中就是日天。这种画面无论是在新疆的克孜尔还是敦煌石窟的壁画中都有出现。同样，太阳神的上面飘舞在空中的是风神法友，也曾出现在克孜尔38窟窟顶的壁画上。他们的形象都受到了古希腊神话中北风神波瑞阿斯的影响。也可以看出巴米扬石窟与中国西域石窟的文化勾连。那么太阳神旁边分别有索罗亚斯德教的祭祀神官，他们都是举着巴尔树半人半鸟的形象，这一点我们之前在北周史君墓石堂的仙教祭祀浮雕上有见过。接着往下看，是穿戴盔甲手举盾牌的希腊友谊女神，应该是胜利女神尼基。这幅壁画可以看作是本土信仰拜火教与希腊神话以及南方佛教的融合。那么具体表达的意思是什么呢？结合下面的东大佛，日本巴米扬研究学者宫智昭认为太阳是不死不灭的化身，在太阳升起的东方有位释迦牟尼佛，象征着佛陀将永久护佑着他的信徒。那么距离东大佛800多米的西大佛，玄奘在《大唐西域记》中并未道明他到底是什么佛，但是从其贴身薄透的佛衣能看出吉多王朝时期成熟的马图拉造像风格。那么巨佛被炸毁之前头顶依然残有残破的壁画，可以辨认出上面有很多菩萨和天女。菩萨的绘画技法与新疆石窟中的铁线描和越南法如出一辙，人物面部姿势及露骨的衣着源于印度的阿旃陀石窟壁画人物像，也能看出与克孜尔印度伊朗风格石窟壁画的一致性。宫智昭依据佛教中《弥勒上生经》描绘的弥勒菩萨前往兜率天宫为教化诸天昼夜六时说法的场景，尤其是天女祭月环绕其中，他认为壁画中绘画的是弥勒菩萨所在的兜率天世界。同样，壁画下方的西大佛就是弥勒菩萨现身在地上的身影，通俗来说也就是佛教中三世佛中的未来弥勒佛，这正好与东大佛释迦牟尼现世佛相呼应。那么这也对应上了《弥勒下生经》中描绘的弥勒菩萨从兜率天下生人间成佛，那时人间将五谷丰登，天下太平，表现了人们对美好生活的向往与期盼。看完大佛，我们再来整体梳理一下几乎破坏殆尽的一些洞窟。据统计，
能够残留壁画的不到50个，实在是令人叹息。这些石窟的结构与邻近的克孜尔石窟大体上一致，首先是最典型的具备拜占庭风格的圆形穹窿顶石窟。这种石窟很容易让人联想起克孜尔最有名的76窟，也就是穹顶由8对扇形组成，会有孔雀羽毛的孔雀窟。而巴米扬的这个被标为第70号穹顶窟的窟顶，几乎看不到任何壁画的痕迹，四周的俯瞰边缘可见装饰有古希腊草叶纹。原来里面应该立有佛像，且都是青金石颜料的宝蓝色背景。据考证，穹顶最中央最初应是一巨幅贴金弥勒菩萨像，周围环绕着千佛泥塑像。其次是套斗形石窟顶，这是一种仿木结构的建筑，起源于中亚克什米尔地区。考古学家推测，这种结构可能来自于游牧民族的天界观念。与克孜尔石窟不同的是，巴米扬这个石窟顶下端竖立了罗马立柱的样式，很符合基督教聂斯托里派的装饰风格。有学者也认为，这是基督教东传的过程中在石窟中所建造的礼拜堂。当这种宗教传到中国的时候，也就是我们所俗称的景教。那么参考新疆博兹克里克的摩尼教石窟，可以想象巴米扬也应该有类似的洞窟曾经存在过。最后就是中心柱窟，这种结构的石窟几乎在整条丝绸之路上都有出现。巴米扬这段石窟的前端应该有一佛像，但不知所踪。围绕着佛像的回字形走廊的拱券顶部依稀可见会有千佛像。那么最后一个问题，巴米扬石窟的背后到底是谁支持建造的？这一直是学术界争论比较大的问题。我们知道，克孜尔通过石窟中的一些题记可以看出丘兹国王室的支持。博兹克里克有高昌王国贵族供养人，敦煌保存得更好，不仅仅有题记，断代也最为清晰。然而巴米扬没有自己的文献记载，他的石窟损坏最为严重，残留的壁画中也没有文字题记，可能有，但是已经不存在了。目前从地层学和类型学研究可以确认，巴米扬地区曾经出现过2次繁荣的佛教时代。根据钱币学证据，巴米扬佛教美术史最早可以上溯到公元2到3世纪，这便意味着贵霜时期的佛教就已经进入了巴米扬。第一个繁荣期是3到5世纪，考古遗址的犍陀罗风格是这一时期的主导因素。在5世纪，佛教寺院的建筑曾遭到了暴力的毁灭，出现短期衰退。考古发掘出大量被亵渎和毁坏的佛像，根据地域间政治历史局势判断，毁佛的过程有可能来自于西部萨珊王朝异教徒的战争袭击。后来西域的一支游牧民族白匈奴，也就是雁达，取代贵霜成为这里的主人。依据一些残存的壁画复原，可以看出白匈奴时期应该有贵族等供养人出资修建石窟。巴米扬2座大佛经过碳十四检测以及考证，建造时间为公元6世纪至7世纪中叶，此时正处于雁达至西突厥人统治时期，也算是巴米扬佛教的第二次兴盛时期。东大佛顶部的太阳神像两边一排身穿萨珊波斯服饰和冠带的，应该就是当时的巴米扬国王及贵族，有可能是雁达人。西大佛旁边的洞窟残留的壁画有着突厥人的特征，这种装扮在克孜尔石窟里面也有出现。公元657年，唐灭西突厥，此地被纳入了安西都护。史料记载，唐朝在若干曾属于吐火罗的小国设置了都督府，巴米扬地区被记载为血凤都督府。目前敦煌研究院的学者在着手研究这一点。而后由于伊斯兰的东进，也就是8到9世纪，巴米扬石窟逐渐走向没落。据考证，最初的穆斯林统治者并没有对石窟进行过大范围的破坏。到了16世纪，成吉思汗和帖木儿的后裔巴布尔，也就是莫卧儿帝国的创建者，经由此地一路南下攻打印度的时候，曾对2座大佛下过进行摧毁的命令。而莫卧儿第6位君主奥朗泽布动用了热兵器重炮对大佛进行过轰炸，那个时候2个佛的腿被炸毁，
19世纪，阿富汗国王阿卜杜勒·拉赫曼汗在对该地区的哈扎拉叛乱发动的军事行动中，摧毁了东大佛的面部上半部分。巴米扬大佛一直大体维持这种面貌，直到21世纪初。2001年，塔利班最先用高射炮连续数天进行轰炸，后来发现效率太低，就改用定点填埋炸药的方式，最终将其完全摧毁，不剩一件残件。至此，这两座大佛完全被抹去，已经没有修复的可能性，它永远地消失在人类的历史长河中。